天是花草与昆虫重修旧好的季节，是年幼的动物们学习区分敌友的季节，是小动物们上天入海，直面未知挑战的季节。春天的到来令这片土地重新焕发勃勃生机，是非洲野性之年中万物茁壮生长的时节。在非洲南部地区，春天从9月初开始，自然界漾起生命的律动。白天开始变长，气温上升，动物和植物不约而同地努力繁育后代。到了春分时节，日夜几乎等长。太阳每年会直射赤道2次，其中1次就是在春分这天。此时，非洲大陆处处一片活跃的景象。非洲南端，20多万只南非尖鸟飞到这里准备产卵。它们已在海上待了8个月的时间，在南大西洋上觅食。它们每年都会在这个时候回到出生的岛上，孕育自己的后代。它们抵达的时候，正是天气温和、海洋物产丰富的时节。对于刚成年的尖鸟来说，这是它们第一次尝试养育雏鸟。它们一旦找到伴侣，通常会终生为伴。一只年轻的雄鸟来到聚居地，度过生命中第一个繁殖季。岛上空间有限，它开始四处寻找合适的筑巢地点。这是它许久以来第一次踏上干燥的土地。在完成了3000千米的觅食之旅后，现在它的任务是求偶。9月的阳光火辣辣的，保持凉爽的唯一方法就是张大嘴喘气。但雄鸟的注意力放在了别的地方，它关注的是正在空中盘旋的雌鸟。它仰望着天空。它的喙向后倾斜，发出想交配的信号。但它面临着激烈的竞争。这座岛上大约有5000多只同它一样有着繁殖欲望的雄性尖鸟。初出茅庐的雌鸟在小岛上空盘旋，寻觅拥有最佳筑巢地点的年轻雄鸟。雄鸟扫视天空，一切全凭耐心。一无所获。也许这只雌鸟会看上它。也许并不会。坚持是关键。
终于，有只雌鸟被他的举止打动。雌鸟靠近过来，仰头向天，宣告自己名花有主了。用喙互相轻碰是尖鸟打招呼的重要方式，双方由此结成配偶，这种关系将持续很多年。每当他们分开后，归巢时都会重复这个仪式。他们为彼此梳理羽毛，相互之间形成了牢不可破的联系，在此基础上养育后代。世界很大，而南非尖鸟只在6座小岛上产卵，这意味着小夫妻俩要与一大群尖鸟共享家园。春暖花开的时节，他们会展开竞争，只为养育一棵独苗。他们依靠南大西洋丰富的渔产哺育后代。纳米比亚西海岸的正午时分，成千上万只非洲毛皮海狮正在延绵3000米的沙滩上休息。他们终年定居在此，以这片沙滩为家。现在是9月中旬，正值温暖的春季，他们会集体生育后代。这只毛皮海狮妈妈刚刚产下了一只幼崽。小家伙的出生地一边是狂野的大西洋，另一边是广袤的纳米布沙漠。他要在短短几周内学会独自生存。在这短暂的春天结束前，他要学会如何在冰冷的海水中游泳，去哪里捕鱼，如何躲避非洲海岸的诸多威胁等。在这片毛皮海狮的聚集地，新生命频频降临，并非不被察觉。黑背胡狼和棕鬣狗被毛皮海狮新生幼儿的叫声和气味所吸引，从沙漠中寻了过来。他们发现了一具毛皮海狮的尸骸，这是值得为之一战的大惨案。3只黑背胡狼终于休战，分食起战利品。年轻的毛皮海狮妈妈时刻保持戒备，她的宝宝要想活到成年，必须克服重重困难。南半球继续朝着太阳倾斜，春天普降非洲大地。北半球朝着相反的方向倾斜，迎来秋高气爽的时节。为了躲避北方的寒冷，大批动物开始向南半球迁徙。
9月、10月，成千上万只涉禽候鸟来到非洲南部，它们会在此度过这个季节。这些候鸟不耐寒，会在春夏过后再次离开。它们在全球各地追着春夏季节的脚步而去，循着温暖舒适的天气，在各个大陆之间迁徙。每年飞行15000千米去觅食。但眼下，它们被非洲南部物产丰富的湖泊和湿地所吸引。南非的朗厄班细湖对候鸟很有吸引力。非洲西海岸营养丰富的海水日日冲刷着这片咸水湿地。这里为候鸟的猎物螃蟹、螺类和小鱼创造了完美的栖息地。随着春季到来，气温上升，这些猎物的数量出现爆炸式增长。这对鸟类而言，简直就是潜水水域的无限量自助餐。非洲本土鸟类与候鸟一道，以这片细湖所孕育的无数生物为食。喙的细微差别意味着很多鸟类可以在一起觅食。火烈鸟、标鹬、环、鸡鹬、反嘴鹬、红腹滨鹬、鸭和鹅，以各种各样的生物为食。火烈鸟会在浅水区过滤食物，筛出小虾和藻类。鸡鹬的喙较长，可以在泥水中搜寻螃蟹和螺类。在踏上北归的旅途之前，他们会用一整个春天的时间来贴标。春天的脚步已到达非洲南部各地，到10月中旬，到处都是一片春暖花开的景象。位于南非与纳米比亚交界处的纳马夸兰褪去冬日的萧瑟，迎来春花烂漫的浪漫季节。雨菊、蓝木菊、春黄熊菊和非洲菊等数十种野花，迎来1年1度的充分绽放，装点出一派五彩斑斓的美好景象。白天的长度决定着花开的时间。春日阳光越充沛，花开的时间越长。这场华美的演出是有目的的。与所有生物一样，植物需要繁殖才能生存下去。为了繁殖，它们需要在传粉过程中与另一朵花结合。这听起来很简单，其实却非常困难。雌蕊的柱头是离不开花的，所以雄蕊的花粉必须能移动。植物演化出一种聪明的办法，来帮助雄蕊的花粉与雌蕊的柱头汇合。每种植物都有自己的独特方法和气味，就像指纹一样，都是独一无二的。目的是吸引信使把它们的花粉传送到另一朵花上。鸟儿和飞虫飞入这片五颜六色、气味芬芳的花丛中，寻找诱人的美味。当它们受到引诱前来觅食时，
身上就会沾上细如尘埃的花粉，然后带到下一朵花上，这样便完成了传粉。这引发了植物之间的激烈竞争，促使一些植物演化形成与传粉者之间的微妙关系。这种网翅虻的口气看似很不方便，但其实是个完美的工具。它能伸进石竹长管鸢尾花中。鸢尾花与这种网翅虻经过演化互相适应，就像锁与钥匙一样。花为飞虻献上香甜的专享花蜜，作为回报，飞虻成为其专门的传粉者。这种精妙的繁育系统，使得非洲这个偏远的角落处处繁花盛放。这是两性之间的原始故事。非洲南部盛春已至。上至高山，下至深海，无论水上还是水下，各种生物无不接受着漫漫春日阳光的洗礼。在海上，充沛的阳光让浮游植物得以尽情生长。这些浮游植物利用叶绿素，将强烈的太阳光线转化为食物。它们是整个海洋的主要营养来源。供养着海洋中最微小的生物和最优雅的巨兽。克尼斯纳西湖现在正值11月，日照增加，使得海洋温度上升，足以触发春天里的一项最奇妙的事件。藏在这片隐蔽水域中的南非海马即将生产。它们是世界上最濒危的海马。这种生物是由雄性负责产子的。这只海马爸爸挺着大肚子，临盆在即。3周前，雌海马带着延续种族的新希望，把卵排入雄海马的育儿囊中。雄海马从那时起便一直怀揣着它们。现在到了生产的时候。经过一系列收缩之后，
浑然天成的小小奇迹开始诞生。新生小海马很快就有了30多个弟弟妹妹，每只小海马对于延续这个濒危物种都至关重要。海马宝宝身长1厘米左右，它们用尾巴勾着它们的新家。海马爸爸的任务完成了，新生小海马必须自谋生路。它们现在处于很脆弱的时期，但每一只活下来的海马都是南非海马种群未来的希望。现在是11月中旬，尖鸟聚居地上早早到来的尖鸟已是拖家带口，其他鸟爸鸟妈们也在等它们的宝宝破壳而出。正值繁殖期的一对对尖鸟占满了这里的每一寸土地，日夜守护着它们的鸟巢。一只雌鸟抖掉羽毛上的尘土和热气。它和自己的伴侣孵蛋已经孵了6周时间。今天早上天气有点凉，所以它用脚上的温度来进行最后的孵化。他们的付出即将得到回报。幼鸟终于来到世上，身上光秃秃的，眼睛还没睁开，显得很无助。气温开始升高，鸟妈妈为宝宝遮挡阳光，鸟爸爸则负责警戒。2个月来，他们一直待在一起，关系亲密，互相体谅，合作无间。在孵化后的最初72小时，他们唯一的任务就是保护幼鸟，在夜间气温下降时为它保暖。在这期间，幼鸟不会进食。孵化3天后，幼鸟已饥肠辘辘。出生后的第1个月，它唯一的食物就是凤尾鱼，大量凤尾鱼就聚集在近海处。现在轮到鸟爸爸看孩子，鸟妈妈则出去猎食。鸟妈妈走到聚居地边上，才张开翅膀。
对他来说，时机转瞬即逝。他得赶快找到食物，回家喂孩子，否则幼鸟就要饿死了。其他鸟爸鸟妈聚集在聚居地边上，家家都有幼鸟嗷嗷待哺。未来几周，鸟爸鸟妈会轮流外出猎食，每天好几次才能填饱幼鸟的肚子。鸟妈妈正在海上搜寻鱼儿，她很快在近海发现了一大群鱼。这无异于一场饕餮盛宴。尖鸟从上空俯冲而下，数百只鲨鱼则从水下发起攻击。凤尾鱼毫无逃生之机。鸟儿们无不敞开肚子吃鱼。短短几分钟，鱼群便所剩无几。金枪鱼赶来包圆了剩下的凤尾鱼。这次捕猎并非毫无伤亡，这只尖鸟的宝宝要挨饿了。但我们的新手妈妈收获颇丰。饥肠辘辘的幼鸟用喙拍击妈妈的喙，示意妈妈喂食。鸟妈妈把胃里的食物反刍出来，喂给幼鸟。它会把带回来的食物分2、3次喂给幼鸟。要想让幼鸟活下来，那么接下来的3个月，鸟爸鸟妈每天都要给它喂食。对于新手父母来说，这是一项艰巨的任务。岛上的很多鸟爸鸟妈都完成不了。11月末，非洲毛皮海狮快到了独立的年龄。8周以来，幼崽完全靠营养丰富的母乳为生。出生后的第1个月，它一直待在海滩上。但非洲毛皮海狮并非陆生动物。喝完陈奶后，他来到育儿池中，该上游泳课了。他很快发现了游泳的乐趣。小家伙在这个不受外海影响的地方，与小伙伴们一起安全地玩耍。他注定要在开阔海域生活。春天只剩下1个月，他要在这段时间内掌握这项技巧。希望他到时能和父母一起去海里遨游。
春天是无忧无虑玩耍的时节，在非洲大地上，年幼的动物们忙着探索它们的家园。这是学习和发现的机会。这里是桑吉巴尔岛的乔扎尼森林，上午时分。这些小油猴已经8周大了。现在是12月初，它们正忙着探索树梢上的家。年龄稍大的小油猴爬上高高的树冠，用树枝当跳板，在树与树之间荡来荡去。这两兄弟待在低处。就算失手，也不太可能会摔下来。他们伸手就能抓住妈妈的尾巴，很快顺着爬上去。小家伙们没有注意到危险悄悄逼近。一条绿曼巴蛇趴在树上，与周围的环境融合得天衣无缝，被它咬一口就会致命。幸运的是，猴妈妈发现了危险，它发出特殊的叫声，警告猴群有蛇出没。与大部分其他猴类相比，疣猴的两眼间距更宽，使得它们的深度知觉更发达，更容易发现蛇。猴妈妈的责任是告诉幼崽威胁在哪里，如何应对威胁。它的家园里到处都是需要研究的生物。虽然居住在森林里的某些动物具有危险性，但也有很多是无害的。他开始边走边学着辨认敌友。他才刚刚开始学习，还有很多东西等着他去发现。对很多动物来说，独立生活的日子近在眼前。很快就要到飞出鸟巢，独自面对世界的时候了。到12月末，夏至来临的时候，大部分新生幼崽都得学会自食其力，掌握躲避危险的技巧，具备掌控环境的能力。
每个物种都有获得独立能力的不同策略。现在是12月，春夏交替之际，气温开始飙升。南非桑德维尔德沙漠正午时分，气温超过30摄氏度。这为甲盾蛇的生产创造了完美条件。这条雌蛇刚刚生完幼蛇，它们是冷血动物，这意味着甲盾蛇需要晒太阳，让体温升高才能活动。它们会缠成球状，等待日光把身体晒热。与气温更温和的初春相比，眼下漫长而炎热的日子为它们提供了更好的机会生存下来。与动物王国里的很多动物不同，甲盾蛇的幼蛇天生独立。从诞生那一刻起，它们就具备了在这片非洲沙漠里生存所需的一切技能。在体温升高以后，它们便分道扬镳，彼此不太可能再见。而它们的妈妈则出去猎食，犒赏自己。在春天即将落幕、夏季来临之前，还有最后一个惊喜。一场更像是冬天才会有的风暴潮袭击了纳米比亚西海岸。育儿所不再安全。面对危险，非洲毛皮海狮的幼崽们毫无招架之力，陷入了困境。对于这些还在学习游泳的小家伙来说，这场风暴无异于灭顶之灾。他们挤上小小的礁岩，试图躲避汹涌的海浪。但海浪把他们一次次冲回海里。他们拼命想在危险的礁岩上寻找一处安全之地。海浪终于平静下去，筋疲力尽的小家伙们挤作一团，寻求安慰。另外一些幼崽付出了终极代价。
不过什么都不能浪费，结果就是猎狗和胡狼白捡了一顿美餐。大难不死的毛皮海狮幼崽离成年又迈进了一步。夏天快到了，非洲各地年幼的动物们正加快独立的脚步。尖鸟幼鸟已经长大，它变得更加强壮，以做好独立的准备。但还有关键的一课没上：学习飞行。鸟妈妈为它最后打扮一次，帮它的羽毛做防水处理。这个春天过得并不容易，但尖鸟夫妇养活了第一个孩子。很快，他们就要离开小岛去海上觅食。他们会在1年内会合，再生一个宝宝。离巢幼鸟准备飞行，要是失败，它就会滞留在岛上，忍饥挨饿。它先是模仿其他尖鸟，与其说它是在飞，不如说是在拍打翅膀。下定决心，熟能生巧。勇敢地迈出1、2步之后，它飞上了天空。它准备好了，家长们的任务完成了。经过1个春天，他们养育了第1个孩子，并帮助他踏上了独立的旅程。他们建立了牢固的关系，这将在今后助他们养育更多子女。非洲毛皮海狮幼崽面临类似的挑战。经过3个月的陆地生活之后，它该与父母一起出发，前往开阔海域觅食。今天海面比较平静，它渴望去探险。它跟妈妈一起跳入海中，妈妈带着它穿越海峡。将来，他要在那里捕鱼，寻找自己的伴侣，度过一生的时光。他的身体进化得很完美，非常适合在这样变幻莫测的水域生存。今后1年，小家伙待在海里的时间会越来越长。最终，他会进入开阔海域，一次在那里待上几天时间。与聚居地的其他成员一起捕猎，但今天的主题只是玩耍。它和其他幼崽会在新环境中茁壮成长。